坐禅第五师是众云此门坐禅，人不看心，亦不看境，亦不是不动。若人看心，心原是妄，知心如幻，故无所看也。若人看境，人性本净，由妄念故，在不真如。当无妄想，性自清净，起心看净，却生净妄。妄无处所，看者是妄。净无形象，却立净象，言是功夫。作此见者，仗自本性，却被净服。善知识若修不动者，但见一切人时，不见人知是非善恶过患，即是自性不动。善知是你人身虽不动，开口便说他人是非长短好恶，遇到违背，若看心看境，即正道也。师至众云善知是何名作禅，此法门中无障无碍，外于一切善恶境界，心念不起，名为坐。内见自性不动，名为禅。善知是何名禅定，外离相为禅。内不乱为定，外若着相，内心即乱。外若离相，心即不乱。本性自净自定，只为见净，思净即乱。若见诸净心不乱者，是真定也。善知是外离相即禅，内不乱即定。外禅内定，是为禅定。菩萨戒经云，我本源自性清净，善知是于念念中自见本性清净，自修自行自成佛道。忏悔第六十，大师见广少祭四方士树，田吉山中听法，于是生坐，告众曰：“来，诸善知是此事须从自是中起。”于一切时念念自净其心，自修自行，见自己法身，见自心佛，自度自解，是得不假到此。既从远来，一会于此，皆共有缘。今可各个呼贵，先为传自信五分法身香，四受无相忏悔。众胡跪，师曰：“一切香，即自心中无非无恶无疾无贪嗔无劫害，名戒香。二定香，即诸善恶尽相，自心不乱，名定香。三慧香，自心无碍，常以智慧观照自性，不造诸恶。虽修众善，心不执着，镜上念下，心绪不平，名慧香。四解脱香，即自心无所攀缘，不思善，不思恶，自在无碍，名解脱香。五解脱之见香，自心即无所攀缘善恶，不可审空守其，即居广学多闻，是自本心达诸佛理，和光皆无，无我无人，直至菩提，真性不异，名解脱之见香。善知是此香各自内熏，莫向外觅。今与汝等受无相忏悔，念三世罪，令得三业清净。
善知识，各随我语，衣食道义子等。从前念经念及后念，念念不被于你染。从前所有恶业于你等罪，悉皆忏悔，愿衣食消灭，永不复起。弟子等从前念经念及后念，念念不被骄狂染。从前所有恶业骄狂等罪，悉皆忏悔，愿衣食消灭，永不复起。弟子等从前念经念及后念，念念不被急染。从前所有恶业及等罪，悉皆忏悔，愿衣食消灭，永不复起。善知识以上是为无相忏悔。云何名忏？云何名悔忏者，忏其前先从前所有恶业于你骄狂及等罪，悉皆净忏，永不复起，是名为忏。悔者，悔其后过，从今以后所有恶业于你骄狂及等罪，今已觉悟，悉皆永断，更不复作，是名为悔，不称忏悔。凡夫于你只知忏其前先，不知悔其后过。以不悔不前先不灭，后前先既不灭，后波复又生，何名忏悔？善知悔欲发四弘誓愿，各须用心正听，自心众生恼无边誓愿断，自信法门无尽誓愿学，自信无上佛道誓愿成。善知识大家起不倒，众生无边誓愿度，任莫倒，且不是会能度。善知识心中众生，所谓邪迷心、狂妄心、不善心、疾心、恶毒心，如是等心，尽是众生。各须自信自度，是名真度。何名自信自度？即自心中邪见烦恼愚痴众生，将正见度。既有正见，使波者智打破愚痴迷妄众生，各个自度，邪来正度，迷来悟度，愚来智度，恶来善度，如是度者，名为真度。有烦恼无边誓愿断，将自性波者智，除却虚妄思想心事也。又法门无尽誓愿学，须自解性，常行正法，是名真学。又无上佛道誓愿成，即常能下心行于真正离迷离觉，常生波者，除真除妄，即见佛性，即言下佛道成。常念修行誓愿立法，善知识经发四弘愿了，更欲善知识受无相三皈依戒，善知识皈依觉，两足尊，皈依正，离欲尊，皈依景，众中尊。从今日去，称觉为师，更不皈依邪魔外道，以自请三宝常自证明，劝善知是皈依自请三宝。佛者觉也，法者正也，僧者净也。
自清规一绝，邪迷不生，少欲知足，能离财色，名两足尊。自清规一正，念念无邪见，以无邪见故，即无人我共高，贪爱执着，名离欲尊。自清规一净，一切尘劳爱欲境界，自性皆不染着，名众中尊。若修此行，是子归一，凡夫不会，从日至夜守三归戒。若言归一佛，佛在何处？若不见佛，凭何所归言却成妄？善知识各自观察，莫错用心。经文分明，言自归依佛，不言归依他佛。自佛不归，无所依处。经己自悟，各须归依自心三宝，内表心性，外境他人，是自归依也。善知识即归依自三宝境，各个智心，无欲说一体三身自性佛，令汝等见三身了然，自悟自性，总随我道于自色身归依清净法身佛。与自色身归依圆满报身佛，与自色身归依千百亿化身佛。善知识色身是舍宅，不可言归。向者三身佛在自性中，是人总有为自心迷，不见内性，外觅三身如来，不见自身中有三身佛。汝等听说，令汝等于自身中见自性有三身佛，此三身佛从自性生，不从外得，可名清净法身佛。是人性本清净，万法从自性生，思量一切恶事即生恶行，思量一切善事即生善行。如是诸法在自性中，如天常清，日月常明，为浮云盖覆，上明下暗，呼吁风吹云散，上下俱明，万象皆现。是人性常浮游，如比天云，善知识智如日，慧如月，智慧常明，于外浊境，被妄念浮云盖覆自性，不得明谤。若欲善知识，闻真正法，自除迷妄，内外明彻，于自性中万法皆现。见性之人亦复如是，此名清净法身佛。善知识自清归依自性，是归依真佛。自归依者，除却自性中不善心及心铲去心无我心、狂妄心、轻人心、慢他心、邪见心、共高心及一切时中不善之行，常自见己过，不说他人好恶，是自归依。常居下心，普行恭敬，即世界性通达，更无挚爱，是子归一。可名圆满报身，譬如以灯能除千年安，一智能灭万年愚。莫思向前，已过不可得，常思于后，念念圆明，自见本性。善恶虽殊，
本庆无二，无二之庆，名为实庆。于实庆中，不敢善恶，此名圆满报身佛。自信起一念恶，灭万劫善因。自信起一念善，得恒沙恶境。直至无上菩提，念念自见，不失本念，名为报身。可名千百亿化身，若不思万法，性本如空，一念思量，名为变化。思量恶事，化为地狱；思量善事，化为天堂。毒害化为龙蛇，慈悲化为菩萨，智慧化为上界，愚化为下方。自性变化甚多，迷人不能省觉，念念起恶，常行恶道。回一念善，智慧即生，此名自性化身佛。善知是法身本具，念念自性自见，即是报身佛。从报身思量，即是化身佛。自悟自修自庆功德，是真归一。皮肉是色身，色身是舍宅，不言归一也。但悟自性三身，即是自性佛。无有亦无相总，若能施持言下令汝积劫迷罪，依时消灭。宋曰：迷人修福不修道，只言修福便是道，不施供养福无边，心中三恶缘来造。你将修福欲灭罪，后世得福罪还在，但想心中除罪缘，名自性中真忏悔，呼悟大圣真忏悔，除邪行正即无罪，学道常于自性观，即与诸佛同一类，无祖为传此论法，普遍见性同一体。若欲当来逆法身，离诸法相心中起，努力自见莫悠悠，后念忽觉一世修。若悟大圣得见性，前功合掌至星球。施言善知是总须诵取，依此修行，言下见性，于己去五千里，如常在无边。于此言下不悟，即对念千里，何情远来？真众好去，一众闻法，迷不开悟，欢喜奉行。机缘第七师自黄梅得法，回至少州曹侯村，人无知者他本云失去时，至曹侯村住九月余。然师自言不经三十余日，便至黄梅。此求道之切，其有逗留作去时者，非是。有如是流智略，理欲甚厚。智略有不为迷，名无尽藏，常诵大涅盘经。师战听机之妙意，遂未解说。你乃执卷问自师曰：自己不是。亦即请问，你曰自上不是。焉能会一师曰：诸佛妙彼，非观文字，你今已知。见告李中其德云：此是有道之士，以请供养。有位位一座晋武侯玄孙曹叔良及居民，
进来斋礼。十，宝灵古寺，自隋末兵火已废，岁余不积重建范宇，言师居之。鄂城宝方师住九月余日，又为鄂党寻族师乃遁于前山，被其纵火焚草木，师隐身哀入石中得念。石经有诗：夫作西痕，即衣不知闻，因名避难时，师亦无抚怀会止葬之主，遂行隐于二邑焉。僧法海烧舟取江人也，出参祖师，问曰：即心即佛，愿垂止欲。师曰：前念不生即心，后念不灭即佛。成一切相即心，离一切相即佛。无若据说，穷劫不尽。听无忌曰：即心明慧，即佛乃定，定慧等持，一中清净。悟此法门，有汝习性，用本无生，双修是正。法海言下大悟，以记赞曰：即心原是佛，不悟而自屈。我知定慧因，双修离诸悟。僧法达洪州人，七岁出家，常诵法华经，来礼祖师，头不致意。师呵曰：礼不头地，何如不礼汝心中必有疑悟。运其何事也？曰：念法华经以及三千部。师曰：汝若念至万部，得其经义，不以为圣，则与无邪行。汝今不此事也，都不知过。听无忌曰：礼本则慢床头膝，不至必有我罪及生，望功夫无比。师又曰：汝明舍吗？曰：法达。师曰：汝明法达，何曾达法复说？即曰：汝今明法达，行诵未修歇，空诵但寻声，明心号菩萨。汝今有缘悟，吾今为汝说，但信佛无言，莲华从口发。答闻即悔谢曰：而今而后，当谦恭一切。弟子诵法华经，未解经义，心常有疑。和尚智慧广大，愿略说经中义理。师曰：法达法即甚达，汝心不达，经本无疑，汝心自疑。汝念此经，亦何为宗达？曰：学人根性暗钝，从来但依文诵念，岂知宗取师曰：吾不是文字，汝是取经诵一遍，吾当为汝解说。法达即高声念经至譬喻品。师曰：指此经原来以因缘出世为宗，纵说多种譬喻，亦无越于此。何者因缘经云诸佛世尊，唯以一大事因缘出现于世，一大事者佛知之见也。是人外迷着相，内迷着空，若能于相离，相于空离，空即是内外不迷。若悟此法，一念心开，
是为开佛之眼。佛有觉也，分为四门：开觉之见识、觉之见悟、觉之见入、觉之见。若闻开示，便能悟入，即觉之见，本来真性而得出浅。汝甚勿错解经义，见他道开示悟入，自是佛之知见。我辈无分，若作此解，乃是谤经毁佛也。彼既是佛，一句之见，何用更开汝经当请佛之见者，只汝自心，更无别佛。盖为一切众生，自彼光明贪爱沉静，外人内扰，甘受驱驰。便保他世尊，从三昧起，种种苦口，劝令请其莫向外求，与佛无二。不云开佛之见，无意劝一切人与自心中常开佛之知见。是人心邪，于泥造罪，口善心恶，贪嗔疾谄命我慢，亲人害物，自开众生之见。若能正心，常生智慧，观照自心，止恶行善，是自开佛之知见。汝须念念开佛之见，悟开众生之见。开佛之见，即是出世；开众生之见，即是世间。汝若但牢牢之念，以为功课者，何一毛牛爱尾？答曰：若然者，但得解矣。不劳诵经也诗曰：经有何过？岂仗汝念只为迷悟在人，损益有几？口诵经行，即是转经；口诵经不行，即是背经转。听无忌曰：心迷法华转，心不转法华，诵经久不明，欲意作仇家。无念念即正，有念念成邪，有无惧不忌，常遇白牛车。答闻忌，不觉悲气，言下大悟，而告师曰：法达从其一来，时未曾转法华，乃被法华转。再起曰：经云诸大声闻乃至菩萨，皆净思共不量，不能测佛智。经令凡夫但悟自心，便明佛之知见。自非上根，未免一棒。又经说三车：羊鹿牛车与白牛之车，如何区别？忍和尚在垂开示。诗曰：经义分明，汝自迷背。诸三圣人，不能测佛智者，患在汝量也。凿一静思共推，转家玄远。佛本为凡夫，不为佛说。此理若不肯信者，从他退席。殊不知，坐却白牛车，更于门外米三车。况今闻名向汝道为一佛圣，无有余圣若二若三，乃至无数方便种种因缘譬喻言辞，是法皆为一佛圣，不汝何不请三车是假，为其实不？一圣是实，未经实不？
至交汝去甲归时。归时之后，失亦无名。因之所有真才，尽属于汝，由汝受用，更不作复想，亦不作子想，亦不用想。是名持法华经，从节至节，手不释卷，从昼至夜，无不念时也。达蒙启发，用药欢喜，以记赞曰：经诵三千部，曹溪一句无，为名出世止，名皆泪生狂。羊鹿牛犬舍，初中后善羊，谁知火宅内，原是法中王。诗曰：汝今后方可名念经僧言。达从此领玄旨，亦不辍诵经。僧智通，受周安封人。初盼梦且惊，曰：先于变而不会三身四指。立师求解其意，师曰：三身者，清净法身，汝之性也；圆满报身，汝之智也；千百亿化身，汝之行也。若离本性，别说三身，即名有身无智；若悟三身无有自性，即名四智菩提。听无忌曰：自性具三身，发明成四智，不离见闻缘，超然登佛彼。吾今为汝说必性永无迷，莫学实求者，终日说菩提。通在起曰：四智之意，可得闻乎？师曰：既会三身，便名四智，何更问也？若离三身，别谈四智。此名有智无身，即子有智，还成无智。复说己曰：大圆净智性清净，平等性智心无病，妙观察智见非功，成所作智同圆净。五八六七我因转，但用名言无实性，若于转处不留情，凡心永处那些病，如上转是为智也。教中云：转前五是为成所作智，转第六是为妙观察智，转第七是为平等性智，转第八是为大圆净智。虽六七因中转，五八果上转，但转其名而不转其体也。通顿悟性智，遂成偈曰：三身原我体，四智本心明，身智容无碍，因悟任随行。其修皆妄动，守住匪真经，妙指因失小，终无感污名。僧智常，信州贵溪人，调年出家，至求尽性。一日参礼，师问曰：汝从何来？欲求何事？曰：学人竟访洪州白山里大通和尚，蒙是见性成佛之意，未觉狐疑，愿来投礼，福望和尚慈悲之事。师曰：彼有何言具汝是举？看，曰：至长到底，凡经三月，未蒙是悔，未法切不一系无入障事。请问如何是某假本心本性大通？乃曰：汝见虚空否？对曰：见。
帝曰：汝见虚空有相貌否？对曰：虚空无形，有何相貌？彼曰：汝知本性，犹如虚空，了无一物可见，是名正见；无一物可知，是名真知。无有青黄长短，但见本源清净，觉体圆明，即明见性成佛，亦名如来之见。学人非闻此说，犹未觉了，岂和尚开示？师曰：彼师所说，犹存见之，不令汝未了。吾今是汝一计，不见一法存无见。大四福云：这日免，不知一法守空之，还如太虚生闪电。此知之见皆然心，错任何层解方便。汝当一念自知，非自己灵光常显现，常闻记忆，心意豁然。乃数记曰：无端起之见，所向求菩提，情存一念悟，明月习时迷，自性觉缘体，随照往先流，不入主师尺，茫然屈两头。至常一日问师曰：佛说三圣法，又言最上圣，弟子未解，愿未教授。师曰：汝观自本心，莫着外法相，法无自圣，人心自有等差。见闻转诵是小圣，悟法解义是中圣，依法修行是大圣。万法尽通，万法具备，一切不染于诸法相，一无所得，名最上圣。圣是行义，不在口争，汝须自修，莫问无也，一切时中自性自如。常理谢之事，中师之事。僧指道：广州南海人也。请帝曰：学人自出家，览涅槃经十载有余，为您大礼，愿和尚垂悔。师曰：汝何处为您曰：诸行无常，是生灭法，生灭灭已，即灭为乐，于此疑惑。师曰：汝作我生疑曰：一切众生皆有二身，为色身法身也，色身无常，有生有灭，法身有常，无知无觉。今云生灭灭已，即灭为乐者，不审何身即灭何身受乐，作色身者，色身灭时，四大分散，全然是苦，苦不可言乐。若法身即灭，即红草木化时，谁当受乐？又法性是生灭之体，物运是生灭之用，一体无用，生灭是常。生则从体起用，灭则摄用归体。若听更生，即有情之类，不断不灭；若不听更生，则用归即灭，同于无情之物。如是，则一切诸法被涅槃之所禁缚，尚不得生，何乐之有？师曰：汝是世子，何习外道短长且见，而亦最上圣法据汝所说，即色身外别有法身
离生灭求于即灭，又推涅槃长乐言有身受用，虽乃知生死单着是乐。汝今当知佛为一切迷人，任五蕴和合为自体相，分别一切法为外尘相，好生恶死，念念牵流，不知梦幻虚假，妄受轮回。夜长乐涅槃翻为苦相，终日持求佛定此步，乃是涅槃真乐。刹那无有生相，刹那无有灭相，更无生灭可灭，是则即灭现前。当现前时，亦无现前之量，乃未尝乐。此乐无有受者，亦无不受者，其有一体无用之名，何况更言涅槃净福诸法，令永不生。虽乃谤佛毁法，听无忌曰：无上大涅槃，圆明常寂照，凡愚未知死，外道之为断，诸求二圣人，目以为无作，尽处情所即六十二见本，妄力虚假名，何为真实义？唯有波两人，通达无取舍。已知五蕴法，即以蕴中火，外现众色相，一一因声相，平等如梦幻，不起凡圣见，不作涅槃解。二边三际断，常因诸根用而不起用想，分别一切法不起分别想，结果烧海底，东古山乡即真常即灭乐，涅槃相如是。吾今强言说，令汝彻邪见，汝勿随言解，许汝知少分。至道闻己大悟，永要作礼而退。行思禅师升级周安成流士，闻曹溪法其圣化，近来参礼，遂问曰：当何所悟？即不落阶级师曰：汝曾作什么来？曰：圣地已不为。师曰：若何阶级？曰：圣地尚不为。何阶级之有师身切之，令思守重。一日，师谓曰：汝当分化一方，吾令断绝。思既得法，遂回吉州清源山弘法少化是弘济禅师，怀让禅师荆州度世子也。初夜嵩山安国师安发之曹溪参后，让至礼拜师曰：蛇兔来。曰：嵩山。师曰：蛇吗？勿认。魔来。曰：说似一物即不重。师曰：还可修正否？曰：修正其不无污，感其不得。师曰：只此不污染，诸佛之所护念，汝既如是，吾亦如是。西天波者多罗谶，汝足下出一马驹，踏杀天下人，应在汝心。不拘束说一本无七天以下二十七字，让豁然气会，遂知是左右一十五载，日臻玄奥。后往南岳，大阐禅宗是代会禅师，永嘉玄觉禅师，温州代世子，少奇经论
今天台指观法门，因蔡为魔经发明新地，偶师弟子玄策相访，欲其具谈，出言暗合诸祖。策云：仁者得法师谁？曰：我听方等经论，各有师承。后于为魔经悟佛心宗，未有证明者。策云：威因王以前即得，威因王以后无师自悟，尽是天然外道。曰：任人者为我证据。策云：我言听。曹溪有六祖大师，四方云集，定是守法者。若取，则与邪行。绝遂同策来，参绕师三匝，振席而立。师曰：夫沙门者，具三千威仪，八万器行，大德自何方而来？生大我慢觉曰：生死是大，无常迅速。师曰：何不体去无生？了无素乎？曰：体即无生，了本无素。师曰：如是，如是玄觉方具威仪礼拜，须臾告辞。师曰：反太素乎？曰：本自非动，其有素也。师曰：谁知非动？曰：人者自生分别。师曰：汝甚得无生之意？曰：无生岂有意也？师曰：无意，谁当分别？曰：分别亦非意。师曰：善哉，稍留意修，时未已修觉，后着正道歌，盛行于世。世曰：无相大师，时称为真觉焉。禅者至黄初三五祖，自谓以得正受，安居常坐积二十年。师弟子玄乐由方志和说文皇之名，早安问云：汝在此作什么？皇曰：入定。策云：汝云入定，为有心入也，无心入也。若无心入者，一切无情草木法池因何得定？若有心入者，一切有情寒是之流亦因得定。皇曰：我正入定时，不见有又无之心。策云：不见有又无之心，即是常定。何有出入？若有出入，即非大定。皇无对良久，问曰：师似谁也？策云：我师曹溪六祖。皇云：六祖以何为禅定？策云：我师所说妙湛人即体用如如，五阴本空，六尘非有，不出不入，不定不乱，禅性无住，离住禅即；禅性无声，离声禅响。心如虚空，亦无虚空之量。狂文士说：近来也师。师问云：仁者何来？狂举数前缘。师云：诚如所言。汝但心如虚空，不着空见，应用无碍，动静无心，凡上情妄能所居敏，性相如如，无不定时也。亦本无汝但以下三十五字，至云师你其远来，遂垂开觉。
黄鱼是大五二十年所得星都不影响。七夜和北是数。文空中有声云黄禅师今日得道。皇后李慈富贵和北开化四种。一僧问诗云黄梅一指舍莫仁德诗云会佛法仁德。僧云和尚还得否诗云我不会佛法。诗一日欲着所受之一而无美全。因至寺后勿逆取见山林茂瑞气盘旋。诗振习着彼玄因手而出积与维持乃贵西管衣池上。忽有一僧来礼拜云方便是西蜀人昨云南天竺国见达摩大师主方便速往唐土。无传大家摄政法演藏籍僧前离见传六百余烧州曹溪汝去沾底方便远来愿见我师传来衣钵。师乃出使四问上人功和事业曰善所师正色曰汝是说看便往错过数日所就真相可高七寸须尽其妙。师笑曰汝只解说性不解佛性。师书手摩方便顶曰永为人天福田。师仍以一筹之便取一分为三一一速想一自留一用果以地中。是曰后得此一乃无出使住持于此重见殿宇。宋嘉佑八年又封为先修殿之地得一如新向在高泉寺祈祷折阴。有僧举卧轮禅师记曰卧轮有两能断百思想对境心不起菩提日日障。师闻之曰此己为明心地若一而行之是家计福。因是于记曰慧能没伎俩不断百思想对境心数起菩提坐莫障。断见第八十祖师居曹溪宝林神秀大师在京南玉泉寺于持两宗圣法人皆称南能北秀故有南北二宗断见之分而学者莫之宗取。师谓众曰法本一宗人有南北法即一种见有持即何名顿见法无顿见人有立顿故名顿见然教之徒众往往讥南宗祖师不是一字有何所长秀曰他得无师之志身物上圣无不如也且无师五祖亲传一法岂徒然哉无恨不能远去清净须受国恩汝等诸人无至于此可往曹溪三绝一日命门人至诚曰汝聪明多智可谓无到曹溪听法若有所闻静心记取还谓无说至成兵命至曹溪随众参请不言来处持祖师
告众曰：今有道法之人，前在此会。至诚即出礼拜，至臣其事。师曰：汝从玉泉来，应是气作。对曰：不是。师曰：何得不是？对曰：未说即是，说了不是。师曰：汝师若为是众。对曰：常指挥大众，助心观境，常坐不卧。师曰：助心观境，是并非禅，常坐居身，于理何以听无忌？曰：生来坐不卧，死去卧不坐，一句臭骨头，何为你功课至诚？再拜曰：弟子在秀大师处学道9年，不得器物。今闻和尚一说，便弃本心，弟子生此事大，和尚大慈，更未教事。师云：吾闻汝师教士学人戒定慧法，为审汝师说戒定慧行，想如何与吾说看？诚曰：秀大师说诸恶莫作名为戒，诸善奉行名为慧，自尽其意名为定。彼说如此，为审和尚亦何法毁人？师曰：吾若言有法与人，即为狂辱。但且随方解服，假名三昧。如汝师所说戒定慧，实不可思议。吾所见戒定慧有别。至诚曰：戒定慧指何一种？如何更别？师曰：汝师戒定慧皆大圣人，吾戒定慧皆最上圣人，误解不同，见有迟疾。汝听吾说，欲必弘否吾所说法，不离自性，离体说法，名为相说，自性常迷。须知一切万法皆从自性起用，是真戒定慧法。听无忌曰：心地无非自性解，心地无自性慧，心地无乱自性定，不增不减自金刚，身去身来本三昧。成文忌毁谢，乃成一记曰：五蕴幻身，幻合就近回去真如法，还不净。师然之。复与成曰：汝师戒定慧劝小根智人，吾戒定慧劝大根智人，若悟自性，亦不立菩提涅槃，亦不立解脱之见，无一法可得，方能建立万法。若解此意，一名佛身，一名菩提涅槃，一名解脱之见，见性之人，立一德，不立一德，去来自由，无智无爱，应用随作，应语随答，不见化身，不离自性，即得自在神通游戏三昧，是名见性。至诚再起师曰：如何是不利益？师曰：自性无非无无乱，念念波者观照，常离法相，自由自在，纵横尽德，有何可立自信自悟？顿悟顿修，亦无见次，所以不立一切法。诸法即灭，有何次彼至成彼拜？愿为执事。朝夕不懈成吉州派何人？
也僧智彻江西人本姓张名行昌少任侠自南北分化二宗主非无比我而胡吕尽起爱增使北宗门人自立秀师为第六祖而继祖师传一为天下文乃主行昌来自师师心通欲知其事及至今十两余左间十夜母行昌入祖室将遇加害师叔仅救之行昌辉愿者三悉无所损师曰正见不邪邪见不正知父汝今不父汝命行昌今呼久而方苏求哀悔过即愿出家师遂与经言汝切去恐徒众翻害于汝汝可他日以行而来吾当摄受行昌兵止消遁后头僧出家具戒精进一日一师之言愿来礼敬师曰吾久念汝汝来何晚曰昨蒙和尚舍罪今虽出家苦行终难报德其为传法度生乎弟子常览涅槃经为小常无常意其和尚慈悲略未解说师曰无常者即佛性也有常者即一切善恶诸法分别心也约和尚所说大为经文师曰无传佛心应安敢为于佛经曰经说佛性是常和尚却言无常善恶之法乃至菩提心皆是无常和尚却言是常此即相违令学人转加疑惑师曰涅槃经无习听你无境藏读诵一遍便未讲说无疑自疑义不合经文乃至未汝中无二说曰学人是样浅美愿和尚委屈开示师曰汝之否佛性若常更说舍那善恶诸法乃至穷劫无有一人发菩提心者故无说无常正是佛说真常之道也有一切诸法若无常者其物物皆有自性容受生死而真常性有不变之处故无说常者正是佛说真无常意佛以为凡夫外道之于邪常诸二圣人于常即无常共成八道故于涅槃了义教中过几天简而显说真常真乐真我真净汝今一言备义以断灭无常即确定此常而破解佛之圆妙最后为言纵览千遍又何所一行昌忽然大悟说起曰因守无常心佛说有常性不知方便者由春池时立我今不施功佛性而现前非师相授予而我亦无所得师曰汝今彻也宜明至彻彻底谢而退
有一红子名神会，襄阳高士子，年十三，自欲全来参礼。诗曰：知事远来兼亲，还将得本来否？若有本，则何事主？是说肯。会曰：以无助为本，见即是主。诗曰：这沙弥争何取赐予？会乃问曰：和尚坐禅，还见不见师以主杖打三下？云：无。打汝痛不痛？对曰：亦痛亦不痛。诗曰：不亦见亦不见。神会问如何是亦见亦不见？诗云：吾之所见，常见自心过谦，不见他人是非好恶，是亦亦见亦不见。汝言亦痛亦不痛，如何汝若不痛，同其目时，若痛则同凡夫，即岂会恨？汝向前见不见是二边，痛不痛是生灭。汝自信且不见，感而弄人神会礼拜毁谢。诗又曰：汝若心迷不见，问善之事逆汝。汝若心悟，即自检性依法修行。汝自迷不见自心，却来问无见与不见。无见自知，岂待汝迷？汝若自检，亦不待无迷。何不自知自见？乃问无见与不见神会，在礼百余拜，求谢过谦，服行己事，不离左右。一日，师告众曰：吾有一物，无头无尾，无名无字，无辈无面，诸人还是否神会出？曰：是诸佛之本源，神会之佛性。诗曰：向汝道无名无字，汝便唤作本源佛性。汝向去由八卯盖头，耶至成各之解宗徒。祖师灭后，会入经络大红曹披顿脚，着浅踪迹，盛行于世，是为赫则禅师。师见诸宗难问前起恶心，多即坐下饮而谓曰：学道之人，一切善念恶念应当尽除，无名可名，名于自性，无二之性，是名实性。于实性上建立一切教门，言下便须自见。诸人闻说，总皆作礼，请师为师。宣召第九神龙元年上元日，则天中宗赵云镇请安孝二师宫中供养。万机之侠，每就一圣。二师推让云南方有能禅师，密授给大师依法传佛心印，何请比问？今遣内侍薛简持照应，请愿师慈念，速复上京。师上表辞即愿中临路。薛简曰：京城禅德皆云欲得会道，必须坐禅其定，若不因禅定而得解脱者，未知有也。为沈师所说法如何？师曰：道由心悟，岂在坐也？今云若言如来，若坐若卧，
事情写道。何故无所从来，亦无所去。无生无灭，是如来清净禅。诸法空寂，是如来清净坐。究竟无证，岂况作业。简曰：弟子回经，主上帝问，愿师慈悲，只是心扰，传奏两公及京城学道者，譬如以灯燃百千灯，明者皆明，明明无尽。师云道：无明暗，明暗是代谢之意，明明无尽，亦是有尽，相代亦明不。净明经云：法无有彼，无相代故。简曰：明欲智慧，暗欲烦恼，修道之人，倘不以智慧照破烦恼，无使生死平和出离。师曰：烦恼即是菩提，无二无别。若以智慧照破烦恼者，此是二圣见解。杨露等机上至大根，悉不如是。简曰：如何是大圣见解？师曰：明与无明，凡夫见二，智者了达，其性无二。无二之性，即是实性。实性者，处凡愚而不减，在贤圣而不增，住烦恼而不乱，居禅定而不急，不断不长，不来不去，不在中间及其内外，不生不灭，性相如如，常住不迁，名之曰道。简曰：师说不生不灭，何意外道？师曰：外道所说不生不灭者，将灭之生，以生显灭，灭犹不灭，生说不生，我说不生不灭者，本无经义不灭，所以不同外道。汝若欲知心扰，但一切善恶都莫思量，自然得入清净心体，湛然常寂，妙用恒沙。简蒙指教，豁然大悟。李慈圭缺表奏诗语，其年九月三日，有赵蒋玉师曰：师慈老疾，为朕修道，博之福田。师若尽明脱疾皮也，阐扬大圣，传诸佛心，谈不二法。薛简传师指受如来之见，正积善于庆，修众善根，直师出世，顿悟上圣。感何师恩，迎待无已，并奉摩那迦沙及水晶钵烧粥赐食，修士赐予，赐师就居为伯恩寺。副主帝实施一日换门人法海至成法达神会至常至通至彻至道法真法如等，曰：汝等不同于人，无灭度后，各为一方师，吾今教汝说法。不施本宗先须举三颗法门，动用三十六对出没及离两边，说一切法莫离自性。忽有人问汝法，出与进双皆许对法，来去相应，就近二法尽除，更无去处。三颗法门者，应介入也。应是五音色受想行识是也。
入是十二入，外六陈色声香味触法，内六门眼耳鼻舌身意是业，戒是十八戒，六尘六门六事是也。自性能含万法，名含藏事。若起思量，即是转世。生六识，出六门，进六尘。如是一十八戒，皆从自性起用。自性若邪，起十八邪。自性若正，起十八正。若恶用即众生用，善用即佛用。用由何等由？自性有，对法外境，无情物对天与地对，日与月对，明与暗对，阴与阳对，水与火对，此是五对也。法相与言十二对，与与法对，有与不对，有色与无色对，有相与无相对，有漏与无漏对，色与空对，动与静对，清与浊对，凡与圣对，僧与俗对，老与少对，大与小对，此是十二对也。自性起用十九对，长与短对，邪与正对，与慧对，愚与智对，乱与定对，死与不对，戒与非对，执与取对，实与虚对，闲与平对，烦恼与菩提对，常与无常对，悲与海对，喜与嗔对，舍与谦对，进与退对，生与灭对，法身与色身对，化身与报身对，此是十九对也。师言此三十六对法，若解用即道观一切经法，出入即离两边。自性动用，动人言语，外于相离相，内于空离空。若全着相，即障邪见；若全执空，即障无明。执空之人有谤经之言，不用文字。即云不用文字，人亦不合语言。执此语言，便是文字之相。又云执道不立文字，即此不立两字，亦是文字。见人所说，便即谤他言着文字。汝赠虚之，自你有可。又谤佛经，不要谤经，罪障无数。若着相于外，而作法求真，或广利道场，说有无知过患，如是之人，类皆不得见性。但听依法修行，又莫百步不思而于道性至爱。若听说不修，令人反生邪念。但依法修行，无助向法师。汝等若悟，依此说依此用，依此行，依此作，即不失本宗。若有人问汝意，问有将无对，问无将有对，问凡以圣对，问圣以凡对，二道相因，生中道义。如一问一对，于问以一此作，即不失礼也。设有人问何名为暗，答云名是因，暗是缘，名莫即暗，以明显暗，以暗显明，来去相因，成中道义。
于问其皆如此。汝等于后传法，依此转相教授，勿失宗旨。师于太极元年壬子，言和七月是年五月，改言和。八月玄宗即位方改元先天，四年岁改开元。他本所先天者非命门人，往行州国恩寺建塔，仍令促宫。四年夏末落成，七月一日即徒众约五至八月欲离世间。汝等有疑，早须相问，为汝破疑，令汝宁静。吾若去后，无人教汝法，海等闻悉皆涕泣，唯有神会神情不动，亦无涕泣。诗云：神会小诗，却得善不善等，毁誉不动，哀乐不生，愚者不得。数年山中静修和，到汝今悲泣，未有哀谁若有无不知去处，无自知去处。吾若不知去处，终不报欲报于汝。汝等悲泣，盖未不知无去处。若知无去处，即不何悲泣。法性本无生灭去来，汝等静坐，吾与汝说一偈，名曰真假动静偈。汝等诵取此偈，与吾以同，依此修行，不失宗旨。众僧作礼，请师说偈。偈曰：一切无有真，不以见于真，若见于真者，是见境非真。若能自有真，离假即心真，自心不离假，无真何处真？有情即解动，无情即不动。若修不动行，同无情不动。若觅真不动，动上有不动，不动是不动，无情无佛种。能善分别相，第一义不动，但作如此见，即是真如用。报诸学道人，努力须用矣。莫于大圣门，却执生死志。若言下相因，即共论佛矣。若实不相因，何长令欢喜？此宗本无争，争即失道矣。执逆争法门，自进入生死。十徒众闻说偈已，普皆作礼，并体师矣，各各舍心依法修行，更不敢争。乃知大师不久住世，法海上坐，在拜问曰：和尚入灭之后，依法当复何人师？曰：吾于大梵寺说法，以至于今超路流行。目曰：法宝坛经，汝等守护，依相传授，度诸群生。但依此说，是名正法。今为汝等说法，不复其一。盖为汝等性根纯熟，决定无疑，堪任大事。然据先祖达摩大师复授记忆，依不合传。记曰：吾本来之土，传法就泥情，一花开无也，结果自然成。师父曰：诸善之事，汝等各各静心，听吾说法。若欲成就种子，须
达一向三昧以行三昧。若于一切处而不住相，于彼相中不生增爱，亦无取舍，不念利益成坏等事，安闲恬静，虚荣淡泊，此名一向三昧。若于一切处行住坐卧，纯一直心，不动道场，真诚净土，此名一行三昧。若人具二三昧，如地有种盘藏障样，成熟其实，一向一行，亦复如是。我今说法，犹如实语，故论大比。汝等佛性，譬如种子，欲滋沾下，悉得发生。成无执者，觉果菩提。依无行者，定证妙果。听无忌曰：心必含诸种，故与悉皆蒙顿悟华行矣。菩提果自成。师说记忆曰：其法无二，其心已然，其道清净，亦无诸相。汝等甚五观净即空其心，此心本净，无可取舍，各自努力，随缘好去。二十徒众作礼而退。大师七月八日呼为门人曰：吾欲归青州，汝等速彼州籍。大众哀留甚艰。师曰：诸佛出浅，犹是涅槃，有来必去，亦亦常然。吾此行还，非彼有所。众曰：师从此去，早晚可回。师曰：叶落归根，来时无口。又问曰：正法演藏，传不可人。师曰：有道者得，无心者通。又问后莫有难否？师曰：无灭后五六年，当有一人来取吾手。听无忌曰：头上让清，口虚参欲满之难，杨柳为官。又云吾去七十年，当有二胡萨从东方来，也出家宜在家，同时兴化，建立无宗，必起伽蓝昌隆法寺。问曰：未知从上佛祖因现以来，传授记待愿垂开示。诗云：古佛因是以无数量，不可计也。今以七佛为始，过去庄严劫，提佛师佛师气佛提舍福佛，今贤劫，居留孙佛居那含牟尼佛迦舍佛释迦文佛，是为七佛。以上七佛，今以释迦文佛授传。第一摩诃迦舍尊者，第二阿难尊者，第三商内和修尊者，第四优脱多尊者，第五提多迦尊者，第六尼遮迦尊者，第七婆须弥多尊者，第八佛陀难提尊者，第九佛陀逆多尊者，第十尊者，十一富那也奢尊者，十二马明大士，十三迦毗摩罗尊者，十四龙树大士，十五迦那提婆尊者，十六罗罗多尊者，十七僧伽难提尊者，十八伽耶舍多尊者，十九鸠摩罗多尊者，二十都耶多尊者，二十一婆修盘头尊者，
二十二摩拿罗尊者，二十三赫勒那尊者，二十四狮子尊者，二十五活舍斯多尊者，二十六不如你多尊者，二十七波者多罗尊者，二十八菩提达摩尊者，四土是为初祖，二十九慧可大师，三十僧灿大师，三十一道信大师，三十二弘忍大师，慧能是为三十三祖。从上诸祖各有名称，汝等向后必代流传无令观物。大师先天二年癸丑岁八月初三日是年十二月在元开元于伯恩寺斋罢，为诸徒众曰：汝等各依位坐，吾与汝别。法海白岩和尚留和教法，令后代尼人得见佛性师言：汝等谛听后代尼人，若是众生，即是佛性；若不是众生，万劫觅佛难。从无经教汝，是自心众生见自心佛性，欲求见佛，但是众生只为众生迷佛，非是佛迷众生。自信若无，众生是佛；自信若迷，佛是众生。自信平等，众生是佛；自信邪浅，佛是众生。汝等心若偏取，即佛在众生中。一念平直，即是众生成佛。我心自有佛，自佛是真佛。自若无佛心，何处求真佛？汝等自心是佛，更莫狐疑。万无一物而能见理，皆是本心生万众法。故经云：心生众众法生，心灭众众法灭。无经流以记与汝等别，名自信真佛记。后代之人数次记忆，自见本心，自成佛道。即曰：真如自性是真佛。邪见三毒是魔王，邪迷之时魔在舍，正见之时佛在旁。性中邪见三毒生，即是魔王来助舍，正见自除三毒心，魔见成佛真无假。法身报身即化身，三身本来是一身，若向性中能自见，即是成佛菩提因。本从化身生净性，净性常在化身中，性是化身行正道，当来圆满真无穷。因性本是净性因，除淫即是净性身，性中各自离五欲，见性刹魔即是真。今生若欲顿教门，呼悟自性见是尊。若欲修行逆作佛，不知何处你求真。若能心中自见真，有真即是成佛因。不见自性坏逆佛，起心总是大人。断教法门经已流，救度世人须自修。报汝当来学道者，不作此见大悠悠。师说记已，告曰：汝等好住，不灭度后，莫作是情悲气与泪。受人要问身着
教服，非吾弟子，亦非正法。但是自本清，见自本性，无动无静，无生无灭，无去无来，无是无非，无住无往。孔汝赠心迷，不会无意，今在主汝，令汝见性。无灭度后，依此修行，如无在日。若为无教，纵无在始，亦无有益。复说偈曰：物物不修善，恒恒不造恶，汲汲乱见闻，荡荡心无浊。师说偈已，端坐至三经，呼谓门人曰：无形已嫣然先化。于是异香满翅，白红属地，灵木变白，禽兽哀鸣。十一月，王少兴三郡官僚，即门人僧俗，争营真身，莫学所知。乃焚香祷曰：香烟止处，师所归焉。使香烟直贯曹溪。十一月十三日，先神堪病所传衣钵而回。次年七月初刊，弟子方便以香泥上之，门人意念取手之际，仍以铁叶七补补护师颈入塔。忽于塔内白光出现，直上冲天，三日是散。烧粥奏文，奉礼碑祭师道行。师春秋七十有六年，二十四传一，三十九著法，书法理生三十七载，四法四十三人，悟道超凡者莫知其数。达摩所传信依西域区宣布也。中宗四摩那宝波及方便所施真相，并道具永镇宝林道场。流传坛经历显宗旨，兴隆三宝，普利寻生者。六祖大师法宝坛经中附录六祖大师圆寂外寂门人法海等级大师名慧能附读是。慧平唐武德三年九月，作观星州母李氏先孟平前白华静发白鹤双飞，一腔满翅，绝而有身，遂皆成斋戒。怀六年师乃生焉。唐贞观十二年戊戌岁二月八日子时也，石毫光腾空，香气芬馥，黎明有二僧造也。为师之父曰：夜来生而专为安宁，可上会下能也。父曰：何名慧能？僧曰：慧者以法慧济众生，能者能作佛事。言毕而出，不知所知。师父以母乳玉液神人灌以甘露。三岁父丧，葬于宅畔。母手至局讲，记账玉心供母。年二十又四，文经有请。王黄梅参礼，物祖弃之，复依法，令四祖位。石龙朔元年辛酉岁也，南归隐遁。至宜奉元年丙子正月八日，会应宗法师结论玄奥，应宗悟起师旨。是月十五日，普会寺众位师替。二月八日，
及诸民得受具足戒。西京智光律师为受戒师，苏州慧景律师为结摩，荆州通音律师为教授，中天齐多罗律师为说戒，西国密多三藏为正戒。其戒坛乃宋朝求那跋陀罗三藏创建，立碑曰：后当有肉身菩萨于此受戒。又梁天监元年，至要三藏自西竹国航海而来，将彼土菩提树一株植此坛畔，意欲制约后170年，有肉身菩萨于此树下开眼上圣度无量众，真传佛心应知法诸也。师至是住法受戒，即与四众开示单传之旨，亦如其趁梁天监元年壬午岁，至唐尼奉元年丙子，得175年。次年春，师辞众归宝林，应宗谕自白送者1000余人，直至曹溪。时荆州通音律师与学者数百人依师而住。师至曹溪宝林，唐玉矫恶不足容众，欲望之。遂夜里人陈雅仙曰：老僧欲就坛月求作具毕，得否？仙曰：和尚作具几许？或祖出作具是之。雅仙为然，足以作具一盏。竟召曹溪四境四天王现身，坐镇四方。今四境有天王领英姿而名。仙曰：知和尚法力广大，当无高祖坟墓并在此地，他日造塔，信望存留于愿境舍永为宝方。然此地乃生龙白象来，莫只可平天，不可平地。四后迎见，一一其言。师由境内山水胜处，得气止，遂成兰若13所。今曰：华果院及四门，其宝林道场。一天是西国至要三藏自南海经曹溪口，举水而饮，香美异之。谓其徒曰：此水与西天之水无别，西人上必有圣地，堪为兰若。随流至原上，四部山水回环，鸾其秀。叹曰：宛如七天宝林山也。乃谓曹侯村居民曰：可于此山建一道塔，170年后，当有无上法宝于此演化，得道者如林，一号宝林。时昭州幕侯敬忠以其言具表文奏，尚可其请赐宝林为额，遂成办公。若成于梁天监3年，四殿前有坛一所，龙常出没其间，处劳灵木。一日见情甚巨，颇浪汹涌，云雾阴翳，徒众皆惧。师斥之曰：尔只能现大身，不能现小身，若为神龙，当能变化一小现大，比大现小也。
其龙乎莫恶庆复欠小身要出坛面。师展波视之曰而且不敢不入老僧波语。龙乃由阳至前师以波表之龙不能动。师持波堂上与龙说法龙遂退骨而去。其骨长可七寸手尾脚足皆举流传自门。师后以土石因其残今殿前左侧有天塔镇处是也。师师坠丢时捐龙朔元年独居士至八字此时今存黄梅东禅。又唐王为右丞为神会大师作祖师纪云师混劳旅积十六载会印宗讲经因为萧又柳宗元四史作祖师是考碑云师受庆聚顿印南海上十六年肚脐可行乃居曹溪为人师又张商英丞相作物祖纪云物祖演化于黄梅县之东禅院盖其殿于江母龙朔元年以依法复六祖以散众入东山结安有居人平茂以山师师为道场焉依此考之则师至黄梅传咒物祖依法石龙朔元年兴有岁至于奉鼎子得一十六年师方至法庆祝法他本或作诗前坑中至黄梅孔飞历朝崇奉是基唐宪宗皇帝是大师曰大殿禅师宋太宗皇帝家是大殿真空禅师赵兴师塔曰太平兴国之塔宋仁宗皇帝天上十年吟诗天身及衣钵入大内供养家是大殿真空普觉禅师宋神宗皇帝家是大殿真空普觉元明禅师居殿宴元献功碑记四是大殿禅师碑柳宗元转扶风宫联问岭南三年一佛是第六祖未有称号书文于上赵氏大殿禅师塔曰灵赵之塔元和十年十月十三日下尚书司不服到都府公命不立济州司公愿告于其祠床盖中古增山营古外人前会若闻鬼神其实学者先有于人莫不心勇奋力如师父生则又感到辟目如驱使王因言曰自有生物则好斗夺相贼杀桑其本时被关银流莫可反于出孔子无大畏莫以于言迟是庚阳莫黄老以杂其数分裂而无福图说后出推离还原和所谓生而静者良是好作有为施达摩击之空数亦浅六传至大简大见使亦能劳苦服役
一听其言，言期已就，诗用感动，遂受兴趣。断意南海上，人无闻之。又十六年，杜其可行，乃居曹其为人师。会学者来数千人，其道以无为为有，以空洞为实，以妄大不当为归。其教人始以性善终以性善，不假云除本其境矣。中宗闻名始性存在争不能治，取其言以为心术。其说之在今补天下，凡言禅皆本曹溪。大建去世166年，凡至广布而以名闻者以诗数，莫能皆其好。乃今始告天子，得大事，封左无道，其可无辞公使立朝。一如众拉前州都普安南，有海中大蛮夷，连身独之西，福伯听命，先废功德，受其道节己来历南海，恕我如灵，不杀不怒，人为无恶，允客光于有人，昭烈大剑莫如公，以其徒之老。乃一时于雨下，是来夜思，其词曰：达摩干三传佛语心，六成其寿，大剑是灵，劳情真莫，忠义于身，报其性气，情海之音。其道人师在西之曹庞和伟父不疑其高，传告贤臣，为道之胞，生而性善，在物而举，荒流奔逸，乃问其去，匪思欲乱，匪觉资物，由师内见，贤或于素，不直乎根，不云乎苗，中以外荣，有翠孔昭在地中宗，聘言于朝，因一王卜，鄙人逍遥，月百又六四，好事不济。由扶风公告今天子，上书继父大秦，乃累光于南土，其法再起，绝途万矣，同道其起，为师化所被己，扶风公所虑，先待天子。天子修命，加功德美，益于海夷，浮屠世事，师以人传，公以人礼，业此途间，永应不已。大建禅师非定佛一名，巨流与其传人和十年某月日，诏书追包曹溪第六祖能公，是曰大建。时广州牧马总以书闻，咒事可其走，上道以尊名，同归善善，不隔一教。一字之包，华夷恐怀，得其所不也。马公敬其世界景，使以垂后，遂资于文雄。今柳州刺史河东柳军为前辈，后三年有僧道林旅其徒由曹溪来，且曰任立第二碑，学者至也。为如来灭后终五百岁，而摩横竹法兰已经来华，人始闻其言，由夫众昏之见乎爽。
后而一打来华人始传奇星由夫妹诞之白日自达摩六传至大简如冠一珠有先后而无同意是之言真宗者所谓顿门出达摩与佛依据来得道传父以为真应至大见智而不传岂亦是为全体也除狗也将人人之莫以若而不若至之也无不得而知也按大见生新州三十出家四十七年而末百又六年而逝始自其之东山从第五师德受记一归中宗始终为人在争不奉诏帝以言为贡上进行之名曰至人之生无有种类同人者行出人者智蠢蠢难易降生节义不该母坤独孝元气一言顿悟不见出底部商城受以宝气愿作曹溪是号南宗学湖原来如水之东引以妙药拆其阴龙照不能治许为法雄去佛日远群言机已着空之有各走其欲我立真权皆起难国无修而修无德而德能使学者还其天使如黑而迷仰慕斗极得之自然竟不可传口传首腹则碍于有留一空堂得者天授佛一名定引无忌讳僧灵转曹溪第二碑且思所以便六祖至一不传之旨作佛一名曰佛言不行佛一乃征呼敬贵远不经常情弥父之生土无一理梦变之后屡存千似为其有良如象之狂达摩就是来为一王一言不全因物乃迁如知福节行乎复官名不知官妄车而伪俗不知佛得一为鬼坏色之一道不在兹由之请道所以为宝六祖未章其初也为既还狼荒景俗之痴故有性气众生何归是开遍门非只传一出必有终传且无已务必归敬一壶酒是仙中之中用乃不穷我道不求一于何有其用以臣孰非刍狗师入塔后至开元十年壬戌八月三日夜半忽闻塔中如拽天所生众僧惊起见你教子从塔中走出寻见师景有伤据一贼是闻于州县县令杨看刺史柳无铁得别切家行桌五日于石角村不得贼人送少州局问云姓张名静满汝州梁县人于洪州开元寺受新罗僧经大悲前二十天
另取六祖大师手归海东供养。刘守文状为其家行乃公至曹溪问师上足令涛曰如何处断涛曰若以佛法论理须诸疑但以佛教慈悲冤亲平等况比求与供养最可恕矣刘守家叹曰使之佛门广大遂设之上元元年肃宗遣使就请师衣钵归内供养至永泰元年五月五日代宗孟六祖大师请衣钵七日赐使杨坚云镇孟改能禅师请传衣袈裟却归曹溪今遣镇国大将军刘崇景顶戴而送朕为之国宝卿可于本寺如法安置专令僧众卿承宗旨者严加守护勿令于坠后或为人偷窃皆不远而破如舍数日宪宗是大殿禅师踏曰元和灵照其余是姬系在唐尚书王为四史柳宗元四史刘与其等碑手踏沙门令涛路拔六祖大师凭其所说之法皆大圣元顿之旨不慕之曰经其言禁止远此坦义明宋者各有所获宁教松公常赞云天机逆者得其深天机顿者得其浅成灾言也于突入道有感于思续见三本不同故有得失其百亿已漫灭因取其本效仇得者正之略者强之复增入弟子请一机缘数几学者得进曹溪之旨按察使云公从龙深造此道一日过山访堵于左边未得盘经之道全才然命公仙子专为流通使曹溪一派不至断绝或曰达摩不立文字直指人心见性成佛鲁祖六叶正传又安用使文字哉余曰此今非文字也达摩单传之指之之也南岳清源诸大老常因是指以名其心复以之名马祖石头诸子之心今之禅宗有不天下皆本是指而今而后岂不应是指而明心见性者也问者为为在拜谢曰与不敏请定书于今末以找来者至元经卯下南海世宗宝达附录中